我過去那死黨早晚共對，各也扎職以後沒法暢聚，如終於相約到，但無言共對，疏談如水。人夜做見爸爸，剛好上身，卻霎眼看出他多了皺紋，而他的蒼老感是從來未過，太內疚擔心，最心痛是愛得太遲，有些心意不可等某個日子，盲目地發奮，忙其實自私，夢中也習慣有壓力要我得知，最可怕是愛需要及時，只差一秒心聲都已變歷史，忘記憶方式，見我愛見的相知，要抱要吻要怎麼也好，偏說推說等下一次。